啊，咱说戏中的角色形容吧，那就现实生活中如果泡水那个要形容，你会用哪几个词？细心，努力，努力，有天赋，有天赋，帅气，所有的好。哎呀，说的跟我想的一样，确实很容易在我心中。那林一，该你了，你形容一下这个。他形容太好了，给我压力太大了。我所有的好词，我善良、美丽、大方、可爱、动人、天真无邪、单纯，就是你啊！就所有的好词，就是集于他一身，你觉得都是值得的。对。哎，你看咱观众咱都是会鼓掌，确实好甜。哎，那这样说，那你俩对刚才。